湿地被称为地球之山，不仅具有强大的生态净化作用，同时也为各种候鸟提供了栖息繁衍的场所。本期节目我们带你一起探寻湿地中的精灵。在玉树藏族自治州的雪域群山间，有一片高原湿地龙宝滩。每年三月份左右，大批的黑颈鹤就会飞到这里。黑颈鹤是全球15种鹤类中唯一在高原繁殖的鹤，它可以在海拔2500米至5000米的高原沼泽地和湖泊地带栖息。刚进龙宝滩，我们就发现了4只隐藏在牦牛中间的黑颈鹤。像刚刚听到叫声，是因为他们在警戒吗？对，就是说黑颈鹤如果说在一个地方待着，然后有威胁靠近的话，然后它会去发出这种的叫声，然后之后就会进入一个预飞行的姿势，然后就开始起飞。他们4只黑颈鹤属于一个家庭吗？4只应该不是一个家庭，刚看应该是2对，但是还是一个不繁殖的状态，就是因为在一起吃草嘛。那他们现在在这吃什么呢？我看下面的草都是枯的，而且冰层也挺厚的。黑颈鹤的食性其实比较杂，主要吃的是水生植物的根茎，然后但是其实也会吃像青蛙，然后蜥蜴、鼠兔，甚至像赤麻鸭的幼鸟，还有红脚鹬这样的动物。赤麻鸭的幼鸟它也会吃。对对对。青海龙宝国家级自然保护区始建于1984年，是青海省建立的第一个国家级自然保护区，它是世界上海拔最高的高原湿地之一。摄制组发现黑颈鹤之后，并没有尝试靠近它，而是远远的观望。然而，这些高原的精灵却早已发现我们，不时地发出阵阵鹤鸣。那黑颈鹤的话，是只有在这片高原才有的吗？对，黑颈鹤是青藏高原的特有物种嘛，繁殖于青藏高原的北部，包括像我国的西藏、青海、甘肃，包括新疆的东南部，还有这个四川这些地方。然后繁殖的话，就是在云贵高原，还有青藏高原的南部，以及像青藏高原过去之后到不丹，有一个大概500多只的运动种群。那现在在这个青藏高原有多少只黑颈鹤？有做过统计吗？2018年的数字是10200只，然后这个95%以上的种群全都集中在青藏高原。青海龙宝国家级自然保护区总面积10000公顷。有国家一级重点保护鸟类黑颈鹤、玉带海雕、黑冠、金雕、湖雾鹫等5种。在摄制组拍摄期间，我们还捕捉到了灰鹤的踪影。韩雪松告诉我们，相对于黑颈鹤来说，灰鹤的种群数量更大，全球约有25万只。除此之外，这片湿地中还生活着众多的高原鸟类和珍稀水鸟。韩老师，像我们身后这片水域大概有几种水鸟在里面呀？刚看了一下，大概就是主要是斑头雁为主，然后斑头雁和其实还有赤麻鸭，也是这个黑颈鹤繁殖栖息地最常见的一个两种水鸟。赤麻鸭分布还稍微广一点，就是你在东部像东北包括华北都可以见到，然后斑头雁的话就主要是分布在青藏高原这样。斑头雁其实也是人们经常说的飞得最高的鸟类之一嘛，因为它在迁徙的时候，春季和秋季迁徙的时候要飞过喜马拉雅山。数十只斑头雁或游弋在水边玩耍，或站立在冰上休息，对于我们的到来，他们并不害怕。目前，随着生态保护的力度不断加大，保护区内鸟类的数量逐年递增。黑颈鹤的种群数量已经由最初的22只发展到200只左右。离湖水越近，地面上的土堆也逐渐增多。韩雪松告诉我们，前面就是黑颈鹤孵化幼鸟的区域。黑颈鹤在这个孵化的时候，其实有很多就是不是说我们想象的两个蛋在那个地方它趴上去就完事儿了。它是保证2枚卵是平行的放着的。然后它保证身体的长轴跟这个卵的长轴是平行的，也就是说两个卵的俯下是这样的。这样的话它比较舒服也比较稳定。这个卵它每天要翻，叫这个沿着卵的长轴方向去翻动它。拿自己的嘴翻动。对，拿嘴去翻动它，因为保证卵的各个面去受热是均匀的。然后另外的话就是它这个孵蛋的时候，它始终会保证自己的身体是顶着风的。因为这样的话就是会保证它这个风都是吹过来，它羽毛都会压好，不会掀起来。如果是顺着风的话，风一吹羽毛起来的话就不能，对。韩雪松说，繁殖期时黑颈鹤夫妇会轮流换孵鹤卵，天气晴朗时他们也会在潮边觅食，让鹤卵偶尔接受阳光的照射。因为深入核心地带，我们已经无法继续前行。在即将离开龙宝滩时，天空开始放晴，这些高原上的精灵再次给我们带来了惊喜。
像现在基本上是可以判断这两只鹤刚刚的行为是在求偶。对。嗯，那能判断哪一只鹤是公鹤，哪一只鹤是母鹤吗？应该是跳舞那只是这个公鹤。从野外去辨认的话，大多是在这个行为上，特别是繁殖期的行为，就是雄鹤会，比如说在觅食的时候，雄鹤会更多的负责警戒，然后雌鹤会更多的去觅食，然后齐鸣的时候声音也不太一样。嗯，一般是雄鹤先叫，雌鹤后叫，然后雄鹤是单音节的鸣声，雌鹤是双音节的鸣声。优雅的姿态，轻盈的步伐，在夕阳的照耀下，黑颈鹤迷人而美丽。韩雪松告诉我们，这两只翩翩起舞的黑颈鹤五月初就会产下自己的宝宝。远处草原上的皑皑白雪在骄阳的照射下逐渐融化，山水相宜间，牦牛悠闲自得地寻觅着食物。这块雪域高原上的湿地不仅是牧民们世代守候的生活场所，更是候鸟们繁衍和栖息的美丽家园。黑颈鹤优雅的舞姿令我们陶醉，而在江苏盐城的滨海湿地，丹顶鹤家庭觅食的温馨画面则让我们记忆深刻。我们在野外其实还算是比较幸运吧，看到三只丹顶鹤站在远方，我们现在离它们的距离可能也就一两百米，它们也不跑。对，两百米以上，应该有两百米。这三只丹顶鹤是一个家庭吗？是。怎么判断出他们是一个家庭的？一般当雷声的小丹顶鹤呢，它那个头上面没有红点，然后颈部呢那个是黄黄的。嗯。如果成年的话，颈部那个地方是黑白相间。嗯。它那是黄的，这主要特征。然后身上呢还有一点点黄斑。吕世成是保护区的资深研究员，研究丹顶鹤等鸟类已有30多年的时间。丹顶鹤的寿命可以达到60年左右，在鹤类中是最长寿的。我们发现的这个丹顶鹤家庭中，小鹤刚出生5个月左右，这是第一次和父母不远千里来到盐城越冬。因为摄制组拍摄时正值11月份，大批的丹顶鹤正在迁徙路上，所以保护区内的丹顶鹤很多都是以家庭为单位活动，并不集群。等到12月中下旬，大批丹顶鹤才会陆续抵达。那我们像现在距离它这么远，还能再往前再靠近一点吗？现在向前走的话，应该是不能超过50米，因为它刚开始来的时候呢，那个非常敏感，花在颈肩上的时间还是比较多的。当这个区域里面群体比较多的时候，相对来讲，它会把它的安全距离缩短。利用航拍器，摄制组在核心区发现了好几个丹顶鹤家庭。它们缓慢地在水边行走，高贵而优雅。因为这里的水深只有20厘米左右，漫步其中的丹顶鹤脚下不停地卷动着泥沙，留下一条条清晰的轨迹。吕世成告诉我们，丹顶鹤的繁殖从筑巢、产卵到孵化，这一切都需要有一个食物充沛的安全区域。繁殖期间，为了幼鸟能够健康成长，丹顶鹤要驱赶前年生下的小鹤，避免它抢占食物和领地。起初，小丹顶鹤极不情愿离开父母，被赶出后会再次返回双亲身边。这一过程往往要经过几次反复，最终甚至被双亲啄得头破血流才无奈离去。在我们拍摄期间，这只小鹤正顽皮地啄食着嘴中的黄鳝。不一会儿，也许是发现我们并不危险，另外一组丹顶鹤家庭也缓步走进了我们的视野。现在感觉那几只丹顶鹤好像已经适应了我们的存在了。它认为这个危险很大，它马上就起飞，嗯，奔跑起飞。如果说遇到特殊情况，突然发生了，它突然看到了，它也会直接起飞向空中。但是那样的话会消耗了大量的体力。那像这几只丹顶鹤会一直在这儿待多久呢？他们晚上会寻找另外的地方休息吗？晚上会在另外一个地方跟其他的同类接一起接球。在距离我们500米左右，是一片深红色的简棚群落，优雅的丹顶鹤行走在红黄相间的湿地中，犹如大自然的舞者。吕世成告诉我们，在我们身后的水塘中，已经聚集了上百只水鸟，远远望去，它们犹如一个个卫兵屹立在那里，而在芦苇荡周围静止的苍鹭却让我们更加好奇。
一动都不动啊。对，老百姓叫它老等的。老等，为什么会给它起这个名字？它你看站在那里等鱼的吃的时候啊，它就是一动不动，能站到30个小时都一动不动。一旦鱼经过它面前的时候，它啪的一下下子抓一个上来吃了，再站在那里一动不动的。守株待兔，这种方式非常省力啊。对呀，像那苍鹭就是基本上就这样，所以老百姓经常看到它一动不动站在那里，像树桩一样的，好像是就是叫它老等的。嗯。下午4点，水塘中。一群白皮鹭在悠闲地享用晚餐。我们刚刚走了没有多远，就在这片水域上面发现了一大群的白皮鹭哈。它的嘴巴很长，很大，是。然后前面是扁扁的一个像琵琶一样的，所以被列为白皮鹭。有几个它，我认为它在补充觅食的，嗯，基本上都是现在这个半休息状态。对，就这里。啊，在这儿。对对对。啊，就有一只还在找吃的呢。S 型的跑，对，而且它的嘴巴是微张着的。对对，它是靠触觉还是靠嗅觉去寻觅这些鱼啊？触觉，它是相互协作的一种关系。比如说，在一个水沟子里面，如果发现这个鱼群的时候，它们成群沿着一个方向把鱼群朝前赶，赶到没地方跑的时候，它们集体捕食。像它们一般就在找水里面的小鱼小虾哈。对，主要是鱼。吕世成告诉我们，涉禽。是指适应于在浅水或岸边栖息生活的鸟类，白皮鹭属于大型涉禽，一般喜欢在浅水区域觅食。这里的白皮鹭大部分来自于俄罗斯、中国东北和蒙古国等地。这在干嘛？相互帮对方整理羽毛，培养感情。像这两只就很明显啊，在相互帮对方梳理羽毛。这能判断出他俩是什么关系吗？夫妻，非常肯定哈。很少看到，这个很难看到吗？很难，我还第一次看到。这个就是确实研究了一个呢，它比较在放松的状态下会有这种行为，如果是进到这个警戒状态的话就没有这种行为了，所以我们人类最少的干扰就是最好的保护。吕世成告诉我们，在这群白皮鹭之中还站立着一只黑脸皮鹭，虽然同为国家二级保护动物，但因为数量稀少，全世界的总数量不超过4000只，所以尤为珍贵。黑脸皮鹭与白皮鹭最大的区别是眼部周围黑色区域较大，相对明显。没过多久，白皮鹭仿佛发现了危险，正在逐步靠近。它们一边回头观望，警惕地观察四周，一边快速远离。陈国勇介绍，白皮鹭觅食过后，夜间会寻找更加安全的地方栖息过夜。其实你看，他们发现危险之后躲离危险的姿态也非常的形象，非常有意思，是一边往前走，头一边往后看。对，他看着发现后面有东西嘛，危险的东西，他头看着发现跑着嘛。是不是？其实他们开始飞了哈。他害怕了，开始飞了嘛。他的飞行的时候头是直的，向前伸的，才一点啊，对，腿子才一条直线的。在我们拍摄期间，天空中不时有天鹅和大雁飞过。吕世成告诉我们，因为临近傍晚。很多鸟类都陆续回到自己的栖息地。跟随吕世成驱车半个小时后，我们来到位于缓冲区内的一片树林。你看那边的天空，黑压压一片，全部都过来了。对，都是。特别的壮观，它们都是按照一个队形排列起来的。如果长途迁徙的话呢，它那个队形相对比较稳定。嗯。像这个短距离飞行的话呢，它会变化，有的时候就是散装的，有的时候是一个弧形的，有的时候是一字形的，还有一只人字形的。那像晚上他们在这休息的时候，应该也会有放哨的吧？像这些鸟呢，不是像我们人，一睡几个小时，它不是的。哦，它就在不停的眼睛啊，在几秒钟眨一下，不是说一直不停的睡。所以它每时每刻都会听到有不同的声音，它根据这个声音来判断是安全的还是不是安全的。吕世成告诉我们，这里的鸬鹚大概有20000只左右，每天清晨他们会集体外出觅食。傍晚才回到树林休息。在盐城湿地，每年12月至来年3月是鸬鹚种群最为集中的时间，数量有近10万只。半空中，成群结队的漆黑色鸬鹚穿过火红的夕阳返回到栖息地，仿佛画中的美景。夕阳西下，百鸟归巢。今夜，它们将伴着柔和的月光，在这里度过一个安静的夜晚。